莲花秘境的意思，就是我的故乡墨脱有隐秘的莲花这样的寓意。我最开始做音乐也是从门巴族的音乐开始的。我通过我的姥姥姥爷知道很多，我的族人的这些老故事呀，他们的那些跟大地、跟万物生灵这样相处，这么和谐的这样一个状态，让我觉得很不可思议。这个种子也种在了我的心里，在我的血液里面，所以我就很感恩，我有这样子的这么大一个力量在支持着我。这张专辑像是一个核实，就我对他们的一个尊敬，这样子的一个想法，一个心愿，也希望这个世界能够一直和平、安宁。那时候特别爱跳舞，小时候长得也乖，学校里面有什么文艺活动啊之类的，都很积极的去参加。就是音乐呀，包括舞蹈这些方面，就是阿迪对我还是影响很大的。我就觉得他特文艺，那个时候他不在的时候，我就进去偷偷的去看他那些谱子呀，我也看不懂五线谱，然后抱着他那个吉他啊什么的，然后听他那些音乐啊什么，包括他那个时候有最早的那个小的那个随身听，我就要借，我说阿迪我借几天可以吗？他借给我。他们俩小的时候像哦，你看脸型，是吧？以前他是我们家里的活宝，每个人就围着他笑，学什么像什么他。比日神山是林芝地区的一个神山，我小的时候就一直就是家里人就一直带我来转这个山。哇，你看，好多年前的，这个我挂的，还在这些。我们有这种习惯，就是头发呀，或者是孩子的这些小衣服，或者是饰品，就自己在身上戴过很长时间的这些很多年的这些东西都悬挂在树上面，就祈求平安。这个地方就是有好多我童年跟青春时候的好多回忆。我一直因为我在林芝待到高中高3回来嘛，但不是这样的路，现在这个都修得很好。那个完全是像这样的路，
然后就各种尘土飞扬，这样子往下爬。经常会有就是从摩托走出来的亲戚们，还有小朋友们什么的，所以我从小的这个门巴话也是跟他们跟姥姥姥爷学习，就觉得很亲切。对，然后懂事儿以后呢，就明白了哦，原来我的祖籍是在墨脱，很向往很憧憬能去那么一次，但是就是因为路比较艰险嘛，然后我就一直没能去，直到2010年的时候。从乡走路开始徒步要去进村的时候，那个心情就是非常的激动，然后又亢奋。就是一路我就是在听歌，然后就在想，哇，这些路就是我姥姥姥爷、我的祖辈们他们走出来的路，就是为了自己精神上的这个信仰的这个信念，就一路走着。抵达这个墨脱人间仙境了，我的圣地啊！对吗？整个村子的这些亲戚都来了，都迎我们。我甩了他们后面的队伍将近半个多小时。哥哥们就是一直嘱咐我说：“你慢点走，你第一次进去，你要慢点走，你肯定不行。”他们担心我走不动，因为我是城市里长大的孩子，我确实是，但是我的根在哪儿？门巴歌有时有还不一样，每个村子都不一样唱的，每个人唱的不一样。就是不一样。是说阿拉拉哟嘞，哦啦啦嘞。有嘞，中就有的噻。长大以后就觉得就是自己缺失这个东西，因为没有办法，你的命运就是这么安排的。姥姥姥爷就是他们在宁芝，然后有的我们这些后代，我们的这个生活背景其实是我们的这些体验又是缺失的，包括后来姨妈。我们开始传承这个姥姥的这个老调，以前的传下来的，就是我们门巴的一般是不多。因为很可怕的一个就是我们在唱的过程当中，在墨脱的话，就是很多年轻的都不会唱了，不会唱了以后呢，就是现在只有我们两个的力量是比较薄弱的，也有这种感受，就是说我们完全是通过自己的想象就保留下来吧。因为自己喜欢，也不是别的，也不是说多崇高、多伟大的事情。它是门巴的素材，它是门巴的根就行了。因为毕竟他们的话是土生土长在那边，因为从小就是耳濡目染的。
살기 거신다다 意思就是这样嘛，自己的父母啊，是亲戚朋友啊，就是相聚的时间比较暂短嘛，那不再经常一起嘛，有时分开嘛。다른 좀바다 렉쇼 안녕랑现在是哪一个有信号？现在还是刚才那样子。最开始是08年我在西藏拍纪录片的时候，我就听到了他的声音，挺激动的听到他那个声音，因为既有很强的那个辨识度，就是地域的那个文化的那种辨识度，但又有他自己的那个个性在里面。那应该是在08年末09年初的时候，我们开始弄这个大王岗。就是第一次的演出，实际上杨吉就参加了。希望我们每一场稍微热乎一点。虽然我们这音乐有点奇怪，没关系，像女神来安抚你们，好吗？再见。大王杠是给一些，即便你没有自由的经验，但是你有自由的追求的做音乐的人。而杨吉他有他的独特的东西，就是他的地域。门巴族，然后在他的宗教上，在佛教上，他也是有家族的这种传承的，就是让他的对这个世界的认识融入到他的音乐里面是不一样的。他确定了自己做音乐了以后，他对自己的路还是一边在摸索，但是一边他挺固执的，也不是固执，就是他挺知道自己要干什么的。欢迎 1, 2, 3，麻烦大家，懂事以来，从我自己选择的所有的这些选择都是我自己决定的，可以说是违背了很多他们的意愿吧。所以我做好多事情的时候，就是可能会有一点比较注意各种细节啊，挺拼的，有的时候挺钻牛角尖的。他自己的那个有那个天生的东西，就是灵性的那个，他就算在这世俗里滚，也很难真正就是去除掉这些东西。这些东西有的时候可能也会让他痛苦，也给了他好多，带给他好多。为什么我一直在做一些让人觉得很不可思议或者是很惊讶的事情？其实我自己是在对峙我自己的那个恐惧，或者是担忧，或者是很多的真实的问题。这只有自己跟自己是最清楚的。所以我希望我能够少一些这些束缚，我能够更自在自如。我也希望把这样子的力量带给我身边的人，或者是融入在我的音乐里面。
在北京上学到毕业，将近10年，就是觉得自己在大都市里的这个生活体验已经够了，突然特别想回到大自然里，有泥土气息的环境里。随心唱的，比较即兴的这种，就是跟着风，就挺适合这个氛围的。然后我就感觉整个就是那个气氛都是特别宁静，就是任何地方都给不了我的，就那种宁静，那都是属于自然给我的无形的这些力量、能量。好多朋友可能就是对我的感受是，杨吉嘛，他可能不需要谈恋爱的他不需要感情，就是情。然后很多人可能就觉得，他肯定有很多人追他，或者是怎么样的。其实没有。我们有很多共同的朋友，有一个朋友就是他一直想介绍我们2个一起玩音乐，这样。当我看到这个人的时候，我就知道，我肯定就是，对我肯定会跟他会有故事，我认识他，就这种感觉。对，我就一直盯着，但他就一直躲，就特别不好意思那样。特别感谢你们，因为我觉得在上海，不太一样。上海是对于我来说是一个新的一个环境，很新鲜，然后新的开始。我在这儿成家，在这里生了我的宝宝，然后上海是我的福地。在这认识了很多新的朋友，特别幸福。孩子他是最灵敏、最干净、最亲近的吧。我不希望就是我的孩子也是，跟我一样，就会有很多的这个担忧、那个担忧那种。希望他能够就是完全是一个开放、就是天性是没有受到任何的破坏的这样一个状态。所以做了妈妈以后，因为需要照顾孩子，然后需要做的事情、需要考虑的事情比原来要多了嘛，所以就整个人也是因为有孩子，你也不能像之前那样天马行空，或者是很随性、很随意的那种怎么样。但是有一点是，
我是一直陪在孩子身边的，一直到现在。我就等着他可以完完全全自己可以跑，自己可以走，可以跑的时候，就是可以开始我们的旅程了。